结婚前的力气。宝宝，我这个水打不开，你看我手都痛了，你帮我打开好不好？来，哇宝宝，你真厉害，怎么一下就打开了？那肯定啦，也不想想我是谁，以后这种活啊，尽管找我来。宝宝真厉害。哎，这个皮怎么这么难剥了？哎呦，指甲好痛啊！宝宝，你帮我把这个打开，我们剥开好不好？这小意思了，来，我来。哇，宝宝，你真厉害！那肯定的，不想想我是谁。奖励你一个。现在知道我的厉害了吧？结婚后的力气。我瞧半天没怎么不开门啊！你在干嘛去了？又是耳聋还是怎么的啊？干嘛这个天天在家里啊？我拉屎呢。一天到晚就知道拉屎，还不给我帮忙啊！我现在力气这么大，拿这么多呀？你还好意思让你说啊？说的我都来气，这还不怪你吗？这个怎么又怪我了呀？这怎么不能怪你呢？啊，都说啊，女人想让男人干活，需要比男人柔弱，让男人有保护的欲望，让男人有成就感啊。结婚之前都还好好的啊，结果呢，婚后啊就直接就摆烂了。最后不是你靠不住，就得在我上吗？那你的意思是婚前你那些都是装出来的喽？给我下套是吧？啊？我可没那样子说啊！别废话，赶紧的拖地去。不是让你拖地吗？你趴这里干什么？拖不到啊，下面呀。这怎么会拖不到呢？拖吧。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哦。